睡觉打呼噜，每年憋死几十万人。数据显示，每100个人中就有3到5个人打呼噜，而每5个打呼噜的人中，就有1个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候群，会使人体长期缺氧，最终导致全身多系统功能损害，严重时甚至会导致睡眠中猝死。